大家平安。今天7月18日，让我们来到主的面前，一起来敬拜。让我们在每一天的一段时间，都先来到主的面前，来领受上帝的恩典。因为上帝是我们唯一的渴望，让我们渴慕上帝的同在，上帝的恩典，让我们在黑暗当中有一道光来带领我们，也让我们能够因着主耶稣基督，让我们走在光明当中，也不在黑暗。让我们在软弱当中去经历上帝的刚强，在软弱当中领受上帝的恩典。唯一的渴望，我们一起来敬拜。得胜的君王，我们的心要来更多渴慕你，单单的来爱你，这是我们的祷告。在光中你走向我，点燃我里面的黑暗光景，洗去我的软弱，你接近我的生命，拥抱我如同至宝在你怀里。你走入我的生命，遮盖我心中的所有恐惧。你是我的一切，主，我单单依靠你。我要抬起头，定睛来仰望你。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喜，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你走入我的生命，遮盖我心中所有的恐惧。你是我的一切，主，我单单依靠你。我要抬起头，定睛来仰望你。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喜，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喜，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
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让我们单单的爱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喜，用尽我全心全力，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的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所以我们感谢你，让我们单单的来到你面前来敬拜你，让我们单单的来到你面前来爱你，让我们在当中去经历主你的恩典与同在，让我们更深的去经历你的祝福，让我们在这所有事情当中不担心不害怕，因为主你与我们同在，让你的光照耀在我们当中，让温暖我们的生命，温暖我们的心。主，你是我们的一切，主，我要单单的依靠你。愿主你就在我们当中来掌权，愿主的灵就与我们同在，在我们的教会，在我们的礼拜堂，在我们的家里，在我们每位弟兄姐妹的生命里面。感谢主，我们这样祷告祈求，都奉靠主耶稣的名，阿们。今天7月18日，我们要来读的经文在列王记下第12章第9节到第21节。列王记下第12章第9节到第21节，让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于是耶和耶大祭司拿来一个箱子，箱盖上面钻一个洞，放在祭坛旁，在圣殿入口处的右边。在入口处值班的祭司把那些来敬拜的人所给的钱通通投入箱里，箱里的钱多了，王室书记和大祭司就来把银钱融化，然后称银的重量。他们登记了确实的数量以后，就把银子交给主管整修圣殿的人。这些人就付工资给木匠、修建工人、泥水匠和石匠，并且买修理用的木材和石块，并支出所有其他修殿的开销。但这些钱并不用来制银杯、碗、号筒、竹花剪刀或其他金银器皿，只用来支付工资和买修理用的材料。主管修建工程的人诚实可靠，用不着跟他们算账。赎过祭和赎罪祭的钱就不投入这箱子里，这些钱是属于祭司的。那时候，叙利亚王哈薛上去攻打加特城，攻取了，就决定进攻耶路撒冷。犹大王约阿斯把他先祖约沙法、约兰和亚哈谢诸王献给上主的礼物，加上自己的奉献，以及圣殿和王宫宝库里所有的金子，都当礼物送给哈薛王。哈薛就带他的军队离开耶路撒冷。约阿斯其他的事迹一一记载在犹大列王史上。约阿斯王的臣仆阴谋反叛，其中2人，一个是示米亚的儿子约萨甲，另一个是朔末的儿子约萨拔。他们在往希拉去的路上，在一间房子里，就是耶路撒冷东边洼地那里，暗杀了约阿斯。
约阿斯葬在大卫城的王室坟墓里，他的儿子亚玛谢继承他做王。今天的经文在列王记下第12章第9节到第21节，我们一样用一些时间来到主人面前，来默想，来领受今天的经文。大家平安。当我们在读经文的时候，其实都要让经文来对我们说话。其实经文可能在过去的日子，也可能对我们现在是很有意义的。我们都觉得它是几千年前的事情，然而这当中也让我们看到，在这里面有很多可以成为我们借鉴的，也成为我们生命的帮助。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到约阿斯，他在小的时候
因着上帝的恩典把它保存了下来，不然他们家就要被灭族了，他们家可能就没了。而当他的生命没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也是直接冲击到上帝的应许。上帝说要把这个位置留给大卫家，若连约阿施都没了，那还有谁呢？那不就是上帝是实眼的上帝吗？所以这当中我们看到上帝所讲的话，他的应许都会成就，他不说谎话，他所说的也不是说就说了就算了。许多时候我们讲话都会这样，说了就过去就算了，但是上帝不是这样子，所以我们看到上帝的恩典依然跟大卫家同在。虽然我们看到好像有限说，那个限说也是上帝已经先说了，如果你们继续的跟随我，这样恩典不会离开你们。如果你们离弃了我，那这样的东西我会收回来。所以前面讲到说1到8节里面讲到是圣殿的修缮，当第11章里面讲到说约阿施他上位的时候，当他上位的时候是他可以领受他的这个职分的，而在这当中他也跟人民一起跟上帝立约，立约完之后他也跟人民立约，也就是人民跟王立约，人民也跟上帝立约。因此在当中有这样彼此的这样关系，这样特殊的关系，你或许说这是一个国家的关系，一个支族的关系，或甚至一个契约的关系。接着在12章里面我们看到了圣殿里面其实也用了好一段时间，从所罗门建好之后到约阿施已经好一段时间，持续的不断需要修缮，就像我们房子一样，5年10年以上一定都要修缮。我还记得好像有个朋友，他们家好像每过几年就要重新粉刷、重新整修，他们固定都让自己的屋子做这样整修，能够住得舒服一点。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到前面几节在讲到说修缮的事情当中，虽然指派祭司们他们要去收这个钱，也指派他们要去整修，但是过了20多年一直没有做。所以这记载是在约阿施第23年的时候来谈这件事情。是不是我们也看到我们的教会会不会也是如此，也一直都没有修缮？有一些教会也会在那边看，哇，我们教会积累这么多钱，但是什么都没什么动作，说要购堂没有购堂，说要怎么样都没怎么样，说要重建也没重建，那笔钱要干嘛？所以当中我们看到约阿施也是看到这样景象，交代的事情一直没有做，钱越来越多，而这样钱越来越多当中，其实也会用很多理由去把它花掉。所以以前我也听过有一些人，他们就是这样把钱花在某些东西，因为在身上就会花掉。他们去买房子，去买土地，去买股票，去买等等的，去很多东西，我不知道。就很多人，我听到的是他们去买房子，买房子，把他们每一个月的收入当中拨一点钱去在房子身上，至少这样强迫他们存钱。而在当中，我们看到这些记载里面在讲到说，这些钱不是要让他们去买房子，不是要让他们去乱用，但他们一直放在身上的时候，就会可能这个需要就要去用，哪边需要就要去用。其实我们人都很会合理化，在花一些钱的时候很会合理化。也刚好最近的新闻里面有几个人因为疑似贪污，而我相信这贪污过程当中，他们一定会去合理化他们的过程，他们这些行为，他们怎么做这些，他应该已经内在合理化，所以他会这样做。而在当中被抓包的时候，就开始对外来做这样合理化，自己讲，或请律师来讲，或请里长，或请很多的民意
很多的人来为他背书。然而这当中，当我们在读经的时候，当我们回到生命信仰里面的时候，可以去想，你这样做的是对的吗？其实我们不管怎么合理化，当你开始在合理化的时候，其实你已经警觉到你自己是做错的。其实人心也就是如此，当在合理化的时候，其实已经意识到自己这样做是错。在这些经文当中，我们来看，当约阿斯把这样的权拿回来交给其他人的时候，这边讲到说，于是耶和耶大祭司拿来一个箱子。这节的前面在讲的是说，让祭司不用再去收修缮圣殿的钱，然后他们也不用去负责施工，所以钱不用他们来收了，就统一处理了。施工也要派其他专业人员来施工。所以这边在讲到说，耶和耶大祭司拿了一个箱子，箱盖上面钻一个洞，放在祭坛旁。所以也就是在那当中，让人们能够来这边做奉献，不用再交给这些祭司，祭司也不用去担负这些责任。当然，也就不用去面对被诱惑的状态。所以这边讲到说，耶和耶大祭司拿来一个箱子，箱盖上面钻一个洞，放在祭坛旁，在圣殿入口处的右边。所以当你要进到圣殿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那个奉献箱，你就可以来做奉献。所以就是这样子，可以这样子来做这样的奉献，不用说再去交给这些祭司们。其实我觉得某程度来讲，这也是比较好的一个方式，也是一个比较安全的方式。其实我在当中也很多次，有一些人说：“牧师，这个你拿去教会奉献。”我也都跟他说，期待你自己带到教会来。当他们这样做的时候，第一个是他们，或许他们本来就来教会，那很正常，就主日的时候带过来。或许这些家人很少来到教会，也是给他们一个机会，再进到教会里面来。第二个是，这样就不会不清不楚，他们奉献多少就是多少。或许他们记错了，透过我的手，然后有一些误差，就会觉得牧师怎么了？所以当中也可以互相的保护，不会觉得牧师怎么了？为什么没有帮我们奉献？为什么数字有不一样？比较少了多少？当然，目前没有发生这样的事情，但是我们期望说这样也是一种保护。当然，有可能一个状况是，牧师真的忘记了，拿着不知道夹在哪本书去了，都有这样的可能。所以我们可以避免这样的可能性。当然，也有一个最糟的状况，真的牧师把那笔钱吃掉了。所以当中我们看到这些祭司们也是一样，有可能拿了这些钱之后，可能自己吃掉了，因为没有人知道他拿了多少。有可能在一些家庭的费用当中，或者是在教会的其他用处当中去把它用掉。就像之前在讲那些外交官的时候，新闻在报道说他们把这些外交官的钱用在哪边？或许用在办公室某些东西，或许用在他们家里面，或许用在他们亲人当中，都有可能。目前我们可能有这些金流可以查，但是在那时候可能也查不到。所以有时候我回来再看，这也是一个比较好的措施，不用这么多祭司他们都要去承担这些责任，而他们要很小心，那边想我那些钱有没有掉了？我那些钱怎么样？我越积累越多，那怎么办？所以当中统一处理，所以放在圣殿的入口处有值班的祭司在那里，把那些来敬拜的人所给的钱，通通投入箱子里面。
所以或许他们也是一样这样子，然后把那些钱他们都把它投进去了。现在有些店家也是一样，他们在收钱的时候，他们也是在收银台那边挖一个孔，拿到钱都往里面丢，这样不会被抢，这样收到了就往里面去了。有时候也不用开收银机，拿到钱就往里面放了。所以之前也看过一些早餐店，他们可能桌上会放一些零钱，然后让他们去找，然后纸钞就往那个洞里面塞，往那个洞里面去。所以也相对有个安全性，而在当中都看得到，都已经往里面去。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到，也就是用这样的方式来处理，现在这些钱拿到之后，都往奉献箱里面来放进去。而这箱里面的钱越多的时候，到一个程度，他们就会去通报，所以就让王室的书记和大祭司来，把这些钱、把这些银子拿出来，把它融了之后，称看多少钱。然后就做记录了。用现在来看，也就是让我们的财务同工在每一次奉献的时候，奉献完、礼拜完，就去数看多少钱，然后就做记录，然后就归到教会里面的账。而这些钱该进到哪一个账，就进到哪一个账。所以今天经文里面，让我们看到说，这里面有很多的类别。你是奉献，你是礼拜奉献就归在礼拜奉献，你是11奉献就归11奉献，是感恩奉献就归到感恩奉献，是建堂基金就归到建堂基金。今天的经文也类似这样子，你是哪一个科目的？今天这2天所讲到的12章这边所讲到的科目，也就是建筑基金了。该到建筑基金里面的，就放到那里面去，就进到箱子里面去。这些钱的用法是怎么样呢？就是让这一些施工的人员以及材料费，所以他们登记了确实的数量以后，就把钱交给主管整修圣殿的人，所以他们将记录完之后照册，他们就会把它登记下来，这一次有多少银子，银子的重量是多少，就把它记下来。也就是我们把每个礼拜都会把奉献的数字登记下来。这就是我们会计在做的记账，会计做的记账，然后出纳就会把钱拿去存在银行，而在当中，我们在每一年当中都有好几次在对账，这些账都要是对的。银行的钱跟你的账的数目是要对的，而且这进进出出都要登记，你花出多少钱。然后接下来有多少奉献，这些奉献在什么样的科目，都要做好这些登记。这边讲到说，就把这些修缮基金、建堂基金，就交给管理整修圣殿的人，负责。他们那时候就已经找了一个，或找了一群负责修缮圣殿的人，就把钱交给他们。这些钱的用法在哪里？就是付工资，付给木匠、修建、泥水匠、石匠等等的施工的钱。这些施工人员的钱，他们要靠这些。他们不单单是在服侍上帝，他们还是要过生活。所以在我们当中也是一样，很多时候我们也会找一些人来帮我们整理教会的一些状况，修理整理教会。甚至油漆啊等等的，而在当中，我们也可能需要支付他们这些钱。当然，在这修缮过程当中，也需要买一些材料，所以我们讲到说木材、石头，并支出所有其他修殿的开销。所以就是应该支出的就要去支出。所以我们有建堂基金，我们有修缮费。建堂基金大概就是整理礼拜堂，整理我们整个建筑，然后可能购置新的场地。我们也有一些修缮费，让我们修理我们的电灯，让我们更替我们的一些硬体啊等等的。所以当中我们所奉献的也会用在这边。
所以我们的建筑基金就归到建筑基金去，在那边专账专用。而修缮费也会在我们经常费里面抓出一笔修缮费来整理教会的很多状况。所以我们每一年都会有些东西需要更换，需要修理，需要整修，也就从这边来做支付。而我们看到圣殿里面所用的也会是如此，是整个硬体来使用。但是他这边也讲到说，这些钱是用在硬体哦，不是用在这一些原本属于教会圣殿里面的。他说银杯、碗、号筒、竹花剪刀或其他金银器皿。所以这也是不同的科目。在这里面我们可能会有一些设备费，包含我们可能圣餐要用的，不会是修缮费来支出，可能是我们礼品费来支出，礼点费。然后我们也真的有很多东西在礼拜堂当中，要怎么样来支出这一些，都有它的项目。所以当我们在看建筑基金，当我们在看教会的财务的账，其实分了很多的科目，各自有各自用法。所以也不能说我这个科目钱不够就去挪用那一边的，而是在当中单这个科目该怎么用就怎么用。当然要变更的时候，也要有手续来做变更，而不是直接挪用。而在当中我们看到，其实我们教会的账也都一直是如此，科目很清楚，照着科目来使用，该怎么使用就怎么使用，也专账专用。其实这边你在讲的就是专账专用，不能把你建筑基金把你的修缮费把它用到其他的地方去。虽然几千年前没有这种会计科目，没有这些会计技法，但是我们也看到慢慢这样概念也是出来的。所以这边讲到说，这些钱并不用来自银杯、碗、号筒、竹花剪刀或其他金银器皿，只用来支付工资和修理用的材料。所以只用在工资和材料当中，不用在其他的地方。因此在这里面就要看清楚究竟在用什么，用来支付工资，这些工人的工资和所需要的材料费。当然我们找的人是要诚实可靠的，所以在我们教会当中也是一样，当我们在拣选一些人来当同工的时候，当然也要从他的生命里面来拣选这个人，来找这个人。很多时候我们都会说，这些人都要去面对上帝的，你要怎么做？或许前2天有讲到说，有些教会他们在建堂当中有核心同工捐款潜逃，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很难去避免这个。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到，当我们在找这些人的时候，要很慎选。就像我们教会在寻找某一些同工的时候，也是都会慎选，去看这些人他们处理事情的态度方式是怎么样，而在当中他们会怎么样来处理。所以我们找的人大致上都可以说是诚实可靠的。而在这里面，我们也需要有这样的默契，从牧师到同工到弟兄姐妹，我们每一个人其实都是平等，而在当中我们都要回到上帝面前来交账。在当中我们参与这些服事的时候，我们都要专心在上帝的面前。当我们将服事的时候，我们才有办法合一的来服事，在当中我们才有办法彼此的信任。其实我们相信人会改变，但是某个程度我们也相信人也会有某个程度的败坏跟堕落，所以我们也都要谨慎去面对。而这边讲到说，
这个主管理修建工程的人，这个主要负责人是诚实可靠的，所以也不用去跟他算账，不用去跟他讲清楚、看太清楚这些东西，是可以相信的。其实我们看到有些时候，我们把一些东西交给一个人，是相信是诚实可靠的，其实我们不用去跟他算，他就会来跟我们算，他就会把账弄得清清楚楚，把东西弄得很清楚给我们看，不用我们去查，他就会把这些东西弄得很清楚。当然到这世代，我们都会觉得哇，其实很多人都会把东西弄得很清楚，但是在当中也让你看不懂，然后做了很多的手脚。当我们要往负面想的话，各种情况都有可能。但是圣经里面这样讲，我们相信这个人也就是如此。所以当没有跟他们算的时候，他也会记得很清楚钱该怎么用。所以很多时候我们看到很多财务人同工，其实他们都是锱铢必较的。其实很多当财务的人都会说，当他们在记账的时候，常常为了1块2块，咱们把账整个翻过来，重新账找，重新去处理，找了很久，找到可能笔误的地方，可能哪边有出状况，去把它调整回来。很多人会觉得，也才1块而已，干嘛这样？但是许多时候我们看到，并不是只有1块2块钱的问题，而是在当中我们怎么样好好的来处理我们手上交代给我们的事情。因此在当中，让我们看到在我们生命当中，我们怎么样来处理这一些。当你是可靠的，你就会把事情做得很好。所以他这边说不用去想那么多，交给他就没问题。当然有很多教会，有很多单位，就像有一些政府机关，他们的财务人员大概4年8年就会调动一次。因为在当中所听到的是，虽然这些人都可靠，但是你让他放久了，有可能有些东西你看不出端倪来，所以他们就会4年8年就会有调动一次。像学校的财务人员一样，大概4年8年就会调动位置，或者换个学校，或者换个位置等等的，不是某个人一直坐在这个位置，这避免掉某一些东西。但这也是某一种的不信任。而在当中，人与人当中，或许有一些东西，或许不信任，也或许要避免某一些的引诱、诱惑。然后前面讲到说，这边所拿到这些钱，所收到这些钱，要投到这箱子里面去，而这些箱子里面的钱就是修缮费，修缮费就用在材料、修缮的材料跟修缮的工资。那其他的呢？来赎过祭、赎罪祭，也就是赎罪祭、赎愆祭这些钱，以前都是要带牛带羊来，这时候可能是有的用钱来做奉献。所以他们说，这些钱就不投入这箱子，这是属于祭司的，因为祭司在生活上也是有这样需要，是属于祭司的。所以这是不同科目的，不同科目就有不同的做法，不同的用法。而这些钱就是归属给祭司，是献给上帝的，但是上帝也透过这当中来把它规划出来给祭司们。其实就像以前那些赎罪祭等等，有些祭当献完之后，某些东西要留在祭坛上把它烧掉，而有一些部分可以让祭司们他们在现场吃。当然有一些献祭是可以让他们带回去吃，但也在那当天或隔天就要把它吃完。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到，对于圣殿的处理是这样子，圣殿的这些修缮是需要花时间去的。所以在这时候继续在讲，那时候叙利亚王哈薛上去攻打加特城，攻取了。攻打完加特城，就要继续打进来，继续进攻耶路撒冷。犹大王约阿斯把他先祖约沙法、约兰、亚哈谢诸王献给上主的礼物，加上自己的奉献，以圣殿和王宫里面的金子都当礼物送给约哈薛王。
这也就是已经进贡了，已经是俯首称臣了。所以当他这样做的时候，哈薛也某个程度拿到他要的，一个是拿到金子，一个是我比你强了，以后我要再跟他要什么都可以要，他已经是我的附属国了，还没打就已经是这样的状况了。所以这当中也想要说，约阿斯他的事迹都记载在犹大列王史上，但是最后面又记了一件事情：约阿斯王的臣仆阴谋反叛，其中2个人，一个是约萨甲，一个是约萨拔，他们2个去暗杀了约阿斯，因为约阿斯在他当中也在位40年，所以最后他被杀死之后，也是葬在大卫城的王室坟墓里。接着他的儿子继承他做王。很快的，在1章2章的经文当中，就已经记完约阿斯的事情。而在这里面，我们看到约阿斯他的生命因着耶和耶大，带出了一个很不一样的景象。他带领人回到上帝面前，在他当中，耶和耶大也把亚他利亚杀死，也就是约阿斯的阿嬷。当他这样处理完之后，这个国家就比较恢复原本的状况，应该有的状况。他们也回到圣殿献祭，所以在那过程当中，可能因为亚他利亚的缘故，因为前面2个王的缘故，所以圣殿有可能有一些损坏，所以当中也要做这些修缮。在我们生命里面，我们的生命也需要修缮。其实这样圣殿也包含我们所看得到的礼拜堂，也包含我们的生命。有没有可能你的生命在崩坏？你有没有每天花一些时间来修缮你的生命？你有没有每天有一段时间来到主的面前，来领受上帝的恩典？我们需要修缮，我们需要调整，需要对焦，需要有一个归零的点，需要有一个基准线，让我们回到上帝面前来做这样的处理，让我们不再只是陷入在某个境况当中，而是我们需要进到上帝的恩典里面。各位弟兄姐妹，当我们看到约阿斯的生命的时候，也看到这些财物的使用，更重要是看到圣殿的修缮，也看到我们生命的修缮。各位弟兄姐妹，当我们在当中去看见这许多情况，也让我们生命需要做一些调整。许多时候，我们在许多的争端当中，人与人的状况里面，让我们生命崩坏了。也或许在这许多民间信仰，在其他宗教，甚至异教、邪教、异端，让你的生命混乱了。这时候，我们需要回到主的面前，回来看上帝的心意是什么，回来看上帝要怎么样来带领。在这许多事情当中，也让我们回到上帝的面前来领受这一些。所以透过今天的经文，也让我们再次来思想上帝的话语，让我们有一些时间来默想今天的话语，让上帝亲自对你说话。
主，我们感谢你，让我们来到你面前来敬拜你，让我们透过我们所参与的服事当中，来领受你的恩典，也在这样的服事里面去经历到主你的同在，让我们常常领受你的恩典与话语，也在我们的所领受的恩赐当中，尽心的来服事你。所以我们在每个人的不同的恩赐当中，参与在不同的服事里面。我们看到祭司有不同的恩赐，他们有不同的服事。我们弟兄姐妹也是如此，有不同的恩赐，也不同的服事。而在当中，我们都要来领受主你的恩典与帮助。亲爱的主，我们要将今天的聚会仰望在主你面前，愿主你让我们专注在圣殿的服事当中，让我们参与在这许多的圣工里面，让我们完全的摆上。愿主你亲自在我们当中帮助着我们。亲爱的主，我们愿意将自己献上，成为活祭。主啊，让我们看到约阿斯的工作与服事，让我们看到耶尔耶大和这许多祭司的工作，也让我们看见我们生命当中要更多的摆上。在交托给我们的事情当中，我们努力的做；在我们不能做的事情当中，我们也交出去给能够承担、能够实践的人来做。不是所有事情我们都放在手上，也不是让我们自己陷入在那些诱惑当中，而是让我们更深的去经历上帝的大能，让我们好好的参与在这里面，好好的做好我们该做的事情。主啊，让我们生命里面与主你有更深的连结。主，我们感谢你，让我们能够有这段时间来到你面前来敬拜，让我们在每一天的这段时间回到你面前，领受你的恩典、你的话语。感谢主，愿我们所做的是你所喜悦的。献上我们祷告，奉靠主耶稣的名，阿们。愿我们每天都有一段时间来到主的面前，给上帝空间，给上帝时间，愿上帝赐福于你。